次这个训练其实我想了很久，那因为碍于那个成型的关系，就是整个要天时地利人和嘛。那我觉得说现在时候差不多到了，这次去日本，我特别安排的重点不在于去哪里玩，或者是我们要赢冠军回来，我的重点不在这，因为日本在亚洲其实算是前3。那他们特殊的是，他们在小孩子的训练，因为他们的文化属性的关系，他们其实服从跟他们那种团结纪律的那种能力特别强，然后所以他们在青少年以前强调个人，所以他们个人力会特别强。那这就是我想让他们去了解的强度，然后他们的态度、纪律等等。所以这次的对手，我主要是以高品质比赛。然后让他们能够探索跟挑战，所以不会落差到太大。我抓的是大概胜负5颗啦。这情况大概是这样，目前这样想。当然，对方的安排跟我们的安排想法是会完全一样，可能有一些落差，但是我的目标是这样，所以去那边的对手不会太弱，所以目标是在这里。但是这个训练很重要是。只要你经过那边的洗礼之后，你整个视野、目标都会不一样，因为你会知道同年龄的人可以做到这样，然后原来是这样做的，因为你没有亲眼目睹，你永远不知道到底是怎么一个发生的。但是他身在其中，他可能被玩弄，抢不到球，他就觉得为什么？那别人跟我同年龄，可能又比我小只，跑得却跟猴子一样快，那为什么？他们会在那当中很多这种的想法，那这是我要的目的，所以我安排在日本，然后要求要有强度，所以这次的训练主要就是这样，然后当然还有经费的部分，因为其实我以前出国也都是很多家长帮忙，然后因为我非去不可，他们就会想办法帮我这样。那我自己这次我有跟后援会家长讲说，我不希望总价拉得太高，所以有一些东西的调整就有不一样。所以价格来说，像那个这边有网站，你可以看这个东西，日本妈妈应该会知道，这种东西应该对外没有营业的。那他们是针对这一种，你是真的有在训练的才去的，所以我们是拜托那边的日本人，用人脉的透过，然后去拜托日本人这样子去安排。所以这个团的这个行程是针对小朋友、球员跟教练，所以家长我们那时候就有说，要的话就另外组团，但是你不能进来这边，你可以来看比赛，但是不要干涉，就是分开的，这样子，因为它是完全针对小朋友的。请问这个训练期间，士东寒训的场地在哪里？就在士东嘛。应该要协调适当，因为教练有就是希望放假开始，然后不要拖，就是 idle 在，可是小朋友那个放松太久，然后出国一次就让他出国比赛的话，可能那个。因为我们回来就教育杯了，所以3月多嘛，所以其实这对他们是有帮助的。那你如果讲很直接，就是这是一个互相嘛。今天我们邀请日本当强队，结果我们去的状态是非常糟的，这是不礼貌的事情。那也没有人会希望去那边输得很惨，所以我们要努力挑战。所以我会给他们，我现在就是给他们这样的一个目标，你要去日本，所以我们要开始计划我们在日本以前我们要达到什么样的能力。这是也是一个目标，稍微长期一点。那寒训的目的就是因为我们再来就要放假过年，那你前面如果没有一个密集训练，那状态的确会不好，所以是这样子的安排。虽然只有4天，那当然场地我希望是在士东，这当然是最方便的。基本上场地在学校当然是没问题啊，应该是说万一雨天或怎么样的。对，就是说如果没有下雨，在学校一定是 OK 的。但是只是怕说，因为我们学校室内场地的问题，那我觉得我们可以再去协调，就是说至少假设1、2、3、4，至少
有2天或3天，如果真的下雨的话，我们就把活动中心让出来，或者说去协调上午下午。假设上午是你们练，那下午就是比如说篮球队练，那至少是整个室内场可以用，就没有雨天的问题。对，都可以，这都可以谈啊，这不是太大问题。请问那个市东寒训是整天吗？对，你刚才问我哦，我找不到人。我是说那个规划的寒训是半天还是全天？是整天吗？其实我的理想是整天，但是我的整天不是全部的人一起练，分教练练，所以我是想把时段分开，所以会全天，但是不是你懂我意思吗？可能早上 U10、U8，下午 U12这样子。所以教练整天啊，但是学生会有不同的时段。其实练要练多久？你如果这样问我，其实我最理想的状态是，我会希望说，早上下午各一餐，各2个小时，这是最理想的。但是第一个，如果全部报名，40-50个人挤在一个场地，效果不太好。那再来就是，我们不知道报名会多少人。所以我现在没办法给你安排说我想要怎么样，但是我最理想的是，我希望早餐1餐，下午1餐。那如果假设我们现在自己幻想，假设有操场也有活动中心，我们可以拉一批 U8的去活动中心啊 ，U10、U12在楼下，那这样子就可以早上1餐，下午1餐了。那如果场地没办法，或者是我们报名人数根本没那么多，那我们可能就这些都不用想。所以。很多事情都，因为我们这个团体哦，所以很多事情都会因为一点点的小的不一样而做很多的调整，所以我才会说很希望大家有个共识，就是说今天大家都能对这样的事情能够有一个向心力。那其实这也是世东比较特别的地方，就是因为我在外面带球队比较久了，就是家长能够这样子的真的不多，真的不多啦，而且都是真的很无私这样。很无私的愿意这样付出奉献，这样陪伴。除了就是加油声比较大，被人家投诉之外，我不知道是谁。请说。人人报名都可以参加，可是如果你连达赛的标准都达不到，你也没有资格参加，对不对？是这样吗？其实这个问题有趣的是。不应该发生，不能达标，因为这个标准其实都是做得到的。那基本上餐饮训练都没问题的。那这次的日本席也都没问题，因为这是全面性的针对全面性的提供的服务，所以都没问题。当然，后续安排那边都要做协调，因为你的人数不一样，他们可能的。比如说交通啊、住宿啊，都会有一个预期上面的需要沟通，甚至是安排比赛的队伍的对象、年龄层，这都要去沟通。所以我还是希望说，每个人能参与就尽量参与。那后面再有什么问题，我们再来协调嘛。他们去那个住里面，起码生活自理要自理，刷牙洗脸会吗？这样。没有，可能是我们即使真的组团去，我们也不能，或者不会继续告诉他们。为什么要？不能不需要。不需要。应该没有人不会上厕所吗？目前还没有U7啊。但是设定是全部了，因为我们这是针对世东国小足球队，没有针对谁，就是整个国小足球队这样，所以人人都可以，就是你只要是校队都可以。对。以那边的经验来说，最小，因为我们这次去的是我一个学弟的他们的学务长安排的，民雄，我们还是今年的大学的冠军。高中冠军跟大学冠军，那其实，他们最小去到U6，也是没人其实这东西不是太大问题啊。其实小朋友，他不用像那个妈妈回去抱那个啊，长大。
那其实大家看他做什么，他做什么就会学嘛，这就是团体生活嘛。比如说他不会，他比较像有些人不会绑鞋带，就是会我都会教嘛，教完之后他就会去学嘛，就是慢慢去做。但是有些不学的原因是什么？因为平常没有人逼他绑鞋带，可以不用绑，因为有人会先蹲下去绑，所以他就会养成这个习惯。可是如果今天他遇到我，他非绑不可，所以所有家球队的小朋友遇到我都会绑鞋带。可是呢，当我一走，他就不会绑，所以到底是会绑不会绑？我觉得这是一个小朋友是很聪明的啦。那时候在2月嘛，2月的时候，那时候是下雪。下雪，所以我有个想法它的配备那些，因为我们没有我们去一定不能太随便，所以如果确定人数之后，我希望说看家长，因为这边家长都蛮厉害的嘛，就有没有认识雪衣服装的。雪衣哦。你去那里面有吗？因为那边下雪很冷。问那个日本妈妈就知道。不许室内，但是他说通风很好，通风很好，所以应该睡觉的地方通常没有暖气。这要问日本妈妈了。其实这个有网址，应该上去看一下，应该不难，因为他如果能提供寒假的服务，应该是有这个设备。他们学校基本上都是室内的，全室内的。3级自由就可以跟小朋友一起了，还是说那么第5天啊，第5天是。所以就是这样的。再一次。你是说你没有来去看证券吗？你说我的话多少？所以就是回来的时候，反正就是富士山一日游跟静冈这个半日游是家长也不能跟的。很有缘啊！原则上那个行程的部分啊，其实后面的游玩是因为考虑到它可能会因为雪的关系会不会休园，所以要做一个弹性。那它整个行程都是车子带嘛，那这个车子的人数，这就是家长能不能跟的原因嘛，不然火车到奥运跑应该没问题啊。现在都U6的程度了。我一直说他们，因为他们都是安排好，比如说我们人数，比如说20个人好了，他就安排车子是20个人的巴。那如果说最后一天要再增加，那相对的费用可能对他们来说就是不一样，所以他会希望说完全分开比较简单。你们家长团就自己处理所有的一切，那我们这边就讲一切，你就假装巧遇就好，反正你有机会。所以应该想看儿子就假装巧遇一下。球场都可以去啊，去比赛都可以去啊。就主要是他们，因为他们有门禁，他们好像说到那个时候的时候，好像4点半他们就要关门了，全部的人就要回来了。然后他们里面很多的习惯是要什么升旗，要打扫房子，要折棉被，你棉被折不好不给你走了。洗衣服本来不该啊，不然队服怎么？我会教他们，就是洗澡的时候放在地上踩，踩，然后冲完干净之后洗干净就好了。洗不干净哎。对。他在这边讲了一句话说，那我妈妈你可以跟我一起去吗？我说为什么？要不然我衣服谁要帮我洗？我就说那你不要去好了。那边有教。没有，其实因为我们当球员，我们都是这样洗的啦。你说这样，我们以前还踢草地的，都更脏。现在是室内的那种，了不起就流汗。那现在的排汗材质又不错，衣服又更好了。其实水冲一冲，弄一弄，其实不会太糟，也才5天，5天晚上回来，妈妈再重新大洗一次就好了，不是太大问题啦。了不起袜子臭了点，臭就大家一起臭，那是丰富嘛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请教一下教练哦。那我2个问题，第一个是因为全部入住之后，那他在里面的管理就是靠教练。对。哦，那所以除了教练之外，他们的人也会管理，然后包含那个帮我们介绍的那个学务长，他每天都要去他们那边报道，要报告今天的状况，还有人数确认，他每天都要做这样的事情，所以他其实他的管理是非常严格的。
是。那还有第二个问题，就是说我们现在基本上就是 U8、U10、U12，那我们在台湾的比赛也都是这样分。那去那边的时候的比赛，也是分 U8、U10、U12，但是同等级的比吗？其实 U8、U10、U12不是一个制式的规定，它是因为现在运动鼓励运动，然后它慢慢，因为它这是欧洲引过来的，欧洲他们是这样分的，但是台湾以前只有一个学校代表，它没有这种俱乐部形式模式，它就是一个校队，校队就已经是找最高年级厉害的，所以以前是这样。那现在都是有这个模式，所以各国都有，全部的国家都有 U8、U10、U12，可能会有 U7、U9、U11，但是都不会差太多，它都是一个等级里面的。就像我们的 U12就是11、12，对。那我们去的对象，我希望他们找同龄。但是我们把影片给他之后，他搞不好说我找 U8就可以打你 U12，那我也没办法。但是重点是我要的结果，他要给我就好。对。好，谢谢。我在群组有 po 一个 U8的小朋友，3个小孩子的，也姓庄之，看一下，他们自己练自我加强训练，你们看他那个节奏就知道。强度的落差，8岁的小朋友就比较像我们以前的野孩子的感觉，但是跟我们现在的8岁是落差很大的，所以洗衣服不是问题，踩一下练脚力没问题，会干净。他才不干，旁边帮忙踩。找比较壮的帮忙洗一下。他那边有洗衣机啊，应该。对啊，应该是没有问题。那个阳台妈妈说有。阳台妈妈在哪里？在哪里？都看不到，看不到，看不到。这是那个网站啊，但因为我也看不懂日文，所以就你们看一下。就这样。就这样啊，这富士山嘛哦，我还没有去过。这关。好，行程大概是这样，但是应该还有在做调整，因为我希望再跟他们沟通看看。我希望，因为这次我们最主要是比赛，我可能因为这次去可能还会有南亚国中，哦，因为我在南亚嘛，那南亚是自动升上去的嘛，这就是一个体系嘛，所以我会希望说能够再安排比赛就再安排。然后看他们那边怎么协调就是，因为我们去那边他们还在上课，所以他们的比赛就是礼拜5晚上、晚上这样，所以这会再协调。那出去玩的部分我是比较随性，最主要是比赛，那玩雪吧，应该就很有趣了。那教练会帮我们帮小朋友拍照？没问题，我会拿雪打他。7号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应该是这样。我相信这一次如果他们都是从头到尾独立的话，他们会进步蛮多的。不光是球技啊，就是他们整个自理的状态。交流完了吧？心智交流应该。有没有家长，就是说，针对刚刚的训练课程，还有那个交流的计划这些有需要提问的？我想说那个王教练，那个是不是说，我觉得比赛是不是可以再增加？因为我觉得我们的比赛都很少。其实比赛的部分我们有想过，当然第一个教练的时间会好，那考到时候会发现有很多好，那这是第一个我们会考量的事情。那再来就是说，我们也会希望让他们比赛，可是其实看影片
也可以多多少少看出来，他们有一些基本的动作没有完成，其实比赛对他们来说的经验是不好的。所以我们会希望说，小朋友在一定的阶段性训练之后再去比赛。那其实看看行程表，其实我们的比赛时间是也蛮接近的。其实如果你还要再把6日的时间拉出去比赛，其实是蛮紧蛮赶的，所以才会有一些比赛觉得没那么重要的就取舍掉，专打重要的比赛是这样，因为其实衔接也蛮近的。那因为现在教练团的分工是 U8、U10、U12分开带，然后我在做就是监督这样子。那所以说会希望说比赛他们能够给他们自己的教练带是最好，所以现在目前都是下放给各年级的教练去处理，这样。那已经知会他们在接下来的时间，只要他们觉得 OK 的时候，他们想要参与比赛的都没问题，甚至友谊赛啊，或是杯赛啊都没有问题。那也希望说，如果教练有这样的安排的话，也希望家长能够踊跃的参与。是。刚加入而已，其实9月底学童杯啊，有没有报名完了不知道？我有写的话。哦，那没关系啊，就参加。如果是大家一起讲一下，就是像出国这个是我相信陆续都还记得，那像我们家小孩子没有气喘，那到国外的话，像这种独立的话，会有护理员在那边，因为他自己家里面有喘气，所以你说夏天冬天的日子，那我比较担心可以。他们那边是一个完整的机构吧，一个完整的中心吧。刚刚日本朋友有看吗？应该是，它是一个，应该是一个完整的机构。我可以帮你再确认一下。但是它气温的变化，还有包括台湾是没有这个下雪。不过这次杨医生是我真的去玩一下，他们觉得说为什么我不行？你明明就可以啊！是我刚讲说我们在吃，那你们就10分钟，但他们回来就把你的就是完全整天在这边其实气喘这件事，我能解释是因为我也有。但是我怎么好的？我跟你们讲，你可能不相信啊。但是我也是严重到晚上是要去急诊，然后那个什么呼吸什么的我都用过。但怎么好？就是我跟我们教练讲说，我有气喘，我要请假。我们教练赏我一巴掌，说你再抢给我看。从此之后没再。啊，我是这样好的。那我不知道，因为我后来研究所的时候，我问一些指标性的老师，他也是讲说，有气喘不可能。我就说老师，我是高强度的国家级的球员。他说你什么等级？我说国家队这样。然后他说那然后他说不可能，在科学上面是不可能的。那我说我还在啊，我不是在上课，你不是有点名吗？他解释不出来。其实我觉得很多东西，立场不一样，他讲的东西可能会比较保守。那我觉得可以观察，比如说他可以带着气喘药，那个喷雾嘛。那我也可以再问说他那边有没有这样子的机制，可以在后续做讨论，这个是没有问题。那我觉得气喘这个东西就是要训练心肺，其实心肺不光是针对气喘，它对很多东西都非常好，尤其现在的环境这么不好，心肺更重要。出国的部分我不知道怎么想啊，但是我不知道这样子的负担会不会很大。然后如果持续有安排，也不知道会怎么样。所以这一次其实是简单说就是气加赶进来，就是要试一次就知道，这适不适合在这边这样子继续这样子执行。如果不适合，可能就会减少，对，就或再调整。所以我不敢说之后还会一定会这样做。
心，但是不要限制了他可能可以尝试的东西。我们可以稍微关心，就比如说小朋友，我们常常教那 U6的，或是 U3、U5的那种很小，他们可能走路踢都会有问题，他直接用手或者就跌倒。可是你可以稍微注意一点扶着他，但是你不能说完全把他抓着就让他自己走，其实是这样的逻辑。那我觉得只要稍微适应一下，平常有在训练，可以尝试看看，对，就把那些东西带给就好。那个不是18就马上要那个嘛，对啊。那可能就要，可他如果会冷的话，我们也来不及跟护理讲。如果这么会冷，就是他不讲，我们没办法请护理的人来。可以评估看看，因为我是觉得说，气喘是现在蛮多小朋友都有的问题。那其实包含那个7号家长，他的气喘也是很严重，可是他现在一直这样的训练，我相信他的气喘应该会改善很多，因为他现在体能越来越好。他当初可能跑个3圈，他就这样子，然后要停下来。一开始我也说，那你喘就停下来。那我也是鼓励他说，能不用那个呼吸器就不要用，因为你依赖。那他就慢慢的适应。他现在跑4圈，边被骂边笑边跳，都还是很正常跑完。其实就是适应而已。你可以慢慢训练他，慢慢训练他。如果从现在开始训练到2月，应该也很强壮了。我看这边是28个嘛，然后3个教练，1个伴游，下面剩下的伴游，一个学务，各位学生，你怎么搞定在走？一个学务长嘛，这样扣掉就剩24个了嘛，所以变成说 U8、U10、U12变成一队，顶多只能有8个。这是比较实际的问题。那我刚刚有想要讲，就还没有时间。是第一个，我不知道这边的家长有参与度怎么样。那我是这样的想法：如果假设我们真的超过这个人，我们就跟他谈，看巴士多少钱，大家的 share。因为其实差别就在于说，他现在有一台他们自己的中巴，这样子的费用才可以这么省。那如果我们超支了，当然就再安排。那当然我也会了解一下说，如果我们人数真的多到这样的时候，他的比赛能不能处理？这个是我们现在没办法确认的，因为他说他没在等我们讯息，所以我们要讯息确认之后才能去跟他们。看情况，原则上都是看我们的事了啦。他们日本的方式非常。那请教一下，因为我们现在 U8 就有8位，那如果我讲的比较那个严重一点，就是假设有4位不去的话，那只有4位去，那这样去那边有办法比赛吗？这个情形我知道，就是说我有想过啦。如果这个情形，那我必须明讲哦。假设人数都 OK， 我们可以成型。我会跟他们讲说，我会分队，我会把 U8 的跟 U9 的并在一起，叫他找 U8 的来打，这样就解决了。因为其实对，或者是他比较晚起步进来，他学习能力还不足的时候，还在刚摸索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并队，这不是太大问题。因为其实对方不在乎我们 U 级啊，因为 U 级可能对他们来说是就有点对啊，我们不太对啊。因为我们强调说这次不是去玩，所以我们不找弱队，找弱队很容易，找一点那种刚组成的俱乐部或是那种玩票性质的，其实我们都会赢。但是我因为这次不是想要这样，我们不想拿那么多假的奖杯，我们真的要取经回来，所以这个东西可以安排。假设如果真的是变成这样，我们就是来并队，对。包含我也觉得蓝牙有可能会被并到U12来打，国中组有可能被调下来打，因为他们毕竟才国1嘛。
没有，我建议一下，就是他们日本都很希望早一点确认嘛，所以其实可以早点开始调查。然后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个就是说价格会那么便宜因为我5月有去他们那边的小学，那当然我做的是另外的，我是资讯的部分。那他们那边的那个巴士啊，非常非常贵，那所以还有他们的安排啊，其实很难改变。他嘴巴跟你讲可以谈，但是我觉得他现在给你设定的，如果你多出几个人再去跟他谈的时候，反而到最后你原则没有先讲好，到最后变成对内要再去抽签再去讨论，我觉得很困扰。不如我们这边早点开始调查，然后早点确认，把这个资讯给别人。对啊，那就会很快知道结果这样子。没错。对啊。所以我们有设定那个单子是19号回收，那我也跟那边报备好了，我们19号确定之后，我们再跟他做最后的确认。所以包含了我们安排什么队，我们去什么人，跟价格，就是到时候再看情况调整。如果贵，也就是贵在巴士啊。刚刚那个主任有说，我们上次去，它是1天1台巴士是2万块台币。对。而且那还是透过认识的人叫的。对。所以你看那个1天的巴士，而且那1天的巴士是你早上跑一趟，下午跑一趟也是1天，所以那个share下来就是会非常的昂贵。我们是大概30人左右，28吧，如果没记错。那个巴士应该是只有第1天，因为他入园的时候有，还有那时候去若富士山的时候才需要，因为平常他是进驻了嘛，就是住在里面，其实也不会出来。一日游、半日游，这样子等于是第1天、最后1天跟最后1天。对，就是第1天和最后2天。他们有这些巴士，所以那个钱一定都是你。不过我比较好奇的是，他们去富士山用的游览车还是那个园区提供的，我就很好奇。有可能它是包给外面的。